嗨，大家好，很高兴又跟你见面。哎，猜猜看我这里有什么？我有很多很棒的创意作品在等着你哦。先看看今天的节目内容。各位，我今天要教大家怎么样在漫画里面画音效，以及大型创意作品，你猜得到是什么吗？我还要教你做一个很恶心的东西。首先我要问你一个问题啊，当你画自己的漫画里面的人物的时候，要怎么样去表现他们说话的内容呢？对，答对了，可以用说话气泡来表示。然后你只要在气泡里写下漫画人物说的话就行了。不过在写上去之前，你可以运用很好的技巧。举例来说，如果你把字写得大一点，大到像我这样的填满气泡的空间，这样人物就好像在大喊着停。不过如果你画一个气泡，然后把字写得很小，这样人物好像就在用耳语小小声声地说着停。事实上还有很多的漫画技巧可以去表现漫画人物在说些什么样的话。注意看这里啊，这位是查理，他什么都没说，因为他已经睡着了。如果人物睡着了，就从他的嘴巴里画一排的 Z 出去，就像这样。查理的妈妈想要叫醒他，于是他走进房间，很温柔的要叫查理起床，所以在对白气泡里写上查理2个字，因为他很温柔，他说得很小声，所以字要像这样写小一点。查理，可是这样的叫法根本没有用，查理还在睡，所以呢，查理的妈妈决定扯开嗓门，大声地喊着查理，因为很大声，所以要把字填满对白气泡。但是这样还是叫不醒他，查理还在睡。于是查理的妈妈心里开始想了，我该怎么办呢？如果你要表现人物在思考而不是说话的时候，就画一个像这样的思考云，在下面画几个小一点的云。他心里有个想法，他想，我知道该怎么办了。于是他把收音机打开来，注意啊，收音机这个时候并没有说话，只有放音乐。我有个好技巧，如果你要表现播放音乐的感觉，只要在旁边画上小音符。如果你想要有人在唱歌，还可以在说话气泡里面画上音符。但是这样还是叫不醒查理，他继续在睡。这下子妈妈真的生气了，她开始要很生气的大骂查理。有一个表现的好技巧来表现骂人，只要画一些惊叹号跟问号，还有星星、井字、米字等等的符号，看起来像是他在生气的骂人。你猜怎么样？查理还是继续睡觉。这里画一排 Z。 妈妈又想了一个方法，她把电视开到最大声。记住，如果你要表示电视或是某些机器发出来的声音，我建议你可以画一个像这样锯齿状的说话气泡，这很适合收音机、电视或是机器人等等之类的。我要让电视发出哇啦哇啦很吵人的声音，因为大部分的电视声音听起来就像这样，对不对？接上哇啦哇啦，还是没有用。这种情况真的把妈妈惹火了，她已经受不了了，于是开始尖叫。因为叫得太大声，所以呢，把对白气泡都给震破了。好，让字戳破对白气泡啊！可是他的尖叫声呢，叫醒了查理。妈妈很高兴，为查理做了一顿丰盛的早餐。这个时候，查理应该要说什么呢？不错吧？让你的漫画人物开口说话，自己动手做。如果想要表示漫画人物所说的话，要记住以下的技巧。如果人物在喊叫的话，就把字填满对白气泡；如果人物小声说话，就把字写得小一点。收音机等会播放音乐的机器，在旁边画上音符就好了。如果人物非常生气的话，就在气泡里画上一些惊叹号、星星还有问号之类的。